这图标怎么这么眼熟啊？这弹窗怎么这么眼熟啊？不是，这到底是个啥机子？当当，我发现这真的是例行节目了哦。看一下之前的那几期视频，场地我都换了好几个了。哎，它倒是没啥变化。小伙伴们喜欢这个外观吗？这次拿到的呢是一台白色的机子，官方称作冰雾白。很少在索尼的机子上看到这么清新的色彩啊！以往的 Xperia One 系列基本上都是黑色啊、灰色啊，就算是有别的颜色，也都还是深色。这次的配色终于不再那么猛男了，3.5毫米耳机孔、免工具，还支持储存卡的卡槽，全都一刀没砍。那正好外观手感上面就不用多讲了，好好看一下这次的升级哦，那可真是刀刀要害。基础参数，小伙伴们只需要知道，这机子185克的机身，塞了一个5000毫安时的电池，而且还塞进去3个摄像头，其中还有一个是非常特殊的，手机里面第一次出现的镜头。这是什么空间魔法啊？索尼之前存在本土化不够的小问题，小伙伴们应该都知道吧？所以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呢，索尼就和 Flyme 合作了一些应用。不过当时我虽然觉得很好玩，也很惊喜，但是感觉还是没有那么本土，所以在视频里面是这么说的：希望之后再多掏点过来，最好是对吧？哎，别说，索尼还真就这么干了，直接进行一个拿来吧你！之前咱们收个验证码，它是这个样子的。现在试试看哦，收个验证码，当当，史诗级升级，能复制验证码啦！相册和语音助手也被薅了过来，别说，功能还挺齐全的，拼图啦，里面的模板啦，编辑里面甚至还有一部分魅族的滤镜，压缩分辨率的功能也没落下。而且不知道是不是我之前没有注意到哦，魅族相册里面也可以直接预览 HDR 视频了吗？还是说索尼又做了一点点适配？在索尼手机上面看到这个巨熟悉的弹窗，也请回。哎，话说这软件会不会移植到索尼上面还更稳定一点？更离谱的是，连负一屏和查找手机都拿过来了，查看快递信息、一键打开健康码这些功能能出现在索尼手机上面，我之前是真的不敢想的啊。咱们都知道嘛，索尼一直以来都是以微单手机宣传的。为啥这么宣传呢？可以说索尼的这颗主摄那是相当的夸张，每秒20张的连拍，60次对焦速度，同时还能用眼控对焦、什么相位对焦、堆栈传感器、4K 120帧视频拍摄、log 等等等等。哎，不用听懂，只用知道这些功能在相机里面都是比较高级的，正常的手机能沾上其中的1-2个都已经很强了，但索尼全都有，不愧是微单手机哦，全都要。第3代的时候呢，它还加入了一个变焦镜头，它能通过调整镜头达到光学变焦的效果。到现在还没有别的手机有用。不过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啊，索尼会这么绝，直接3个镜头全安排上，全都能眼控对焦，全都能20张连拍。全都能拍摄4K 120帧，没错，超广角、潜望式全都可以。这是我见过对焦最果断的长焦镜头了，指哪打哪。这里我也有一个小小的个人看法哦，3个摄像头都能实现同样功能，那才是最舒服的形态。有些手机料全都堆到某一颗摄像头上面，看起来好像很可以，到手一看啊，另外2颗都是凑数的。感觉就像健身猛男，一身肌肉，一看腿筷子似的。索尼这次的目标就是把3个摄像头变成1个，不用挑，所以啊，很自然的无缝变焦，现在终于来到了索尼的机子上了。视频大师里面呢，终于不用再点进去一个个选摄像头了，这是什么史诗级升级啊？来得晚，那标准当然得提高一点。咱们来看一下这个变焦表现哦，这个无缝程度，小伙伴们怎么评价呢？而且这还只是工程机版本，这就是自家传感器的实力吗？之前那个潜望式的变焦头呢，也有巨大的升级。当时那颗镜头可以当2颗镜头用，但是相机要放大，那都是拧上去的，对吧？Xperia One Mark IV 这次升级成了一个结结实实的光学变焦镜头。怎么理解呢？之前手机放大是相当于把拍好的照片放大，然后算法加持一下，图片裁切放大100倍，它就是100倍变焦。而这台索尼呢，它就像相机拧镜头一样，为什么要计算啊？本身就是光学不就好了，对吧？可惜我这台机器是工程机，还没有办法去展示实际的画质。不过这个技术本身就已经够强的了，它可还要比同级别的旗舰还要薄啊！
还记得前面说这次的更新非常精准吗？哎，咱们来看看哦。以往咱们聊索尼的时候呢，其实主要就是看相机，但是这次不一样。首先这块屏幕它还有升级，小伙伴们应该都知道，索尼是真的和 4K 杠上了，偏偏就是要用 4K 120赫兹的屏幕，还就是不打孔不挖槽，完完整整一块21:9的屏幕，这样的屏幕打起游戏来岂不是爽飞了？这次 Xperia One Mark IV 的亮度提升了非常多，官方数据是提升了50%，1000尼特的峰值亮度，呜呼，终于到了 HDR 的标准亮度啦！肉眼上面的区别确实非常大。如果说上代调到最亮的感觉是，室内勉强够用，这代的感觉就是，有点亮。这是唯一一台能让我觉得在手机上面看电影，也不是不行的手机。Unremarkable. There must be something else we can find, Brian. 尤其是外放的效果，声场感觉比手机大了好几圈，不会有什么严重的失真破音的感觉。Another prodigal serial number returned. 熟悉的双正面扬声器，嘿，我的手不用刻意凹成一个弧形来抓手机了。说实话，在现在还能看到一台这样的手机，我觉得挺幸运的。它不是折叠屏，甚至不是异形屏，没有1亿像素，它是一台并不是那么手机的手机。但是对于那么一群人来说，它的不变，它的坚持就是最好的选择。这并不是不思进取，相反，在我看来，独自深入某个领域才是最需要勇气的决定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啦。如果这期视频对你还有所帮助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、3连关注哦。那么我是切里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